日前，英国媒体《曼彻斯特晚报》报道，在英超转会窗口关闭后，曼联已经拒绝以任何价格出售球队的标王博格巴，拉伊奥拉对此也已经无能为力。而对此，博格巴已经改变了对于球队的态度。在最近的采访中，世界冠军中场称希望自己可以成为球队的领袖。英超窗口已经关闭，虽然球队仍然可以出售球员，但在没有替代人选的情况下，曼联已经决定不会以任何价格出售博格巴。在英超首轮，博格巴首发登场，并凭借点球为球队打入了新赛季的英超首粒进球。最终球队也在主场2-1战胜莱切斯特城，迎来了开门红。赛后穆里尼奥也对博格巴的表现予以了肯定，而博格巴也做出了积极回应。在接受媒体采访时候，博格巴表示，为曼联出战让我很自豪，就像我总是说的，我总是尽力把我最好的一面展现给了球迷、我的队友以及对信任我的人。曼晚表示，博格巴希望能够成为球队的领袖。博格巴的这番表态也给球队和球迷吃下了一颗定心丸。虽然在这个夏天曼联的引援操作并不令人十分满意，但有利世界冠军中场的表态，新赛季的曼联仍然值得球迷们期待。